后来乡亲啊，佫甲镜头回到花莲的灾区，即摆有真侪灾民甲来帮忙的志工，要安怎来食饱，嘛是一个大重点。义组团昨暝退场了后，改换中央接手，负责着灾区的便当。啊，即摆农粮署有上新的规划，有2个固定的地点来发便当，啊有3个地点沿途来配送。有吗？白烧火车驶经过灾区，一箱搁一箱的便当装满满。热心的民众发便当的方式，让灾民的心感受到温暖。救灾部用规工到达，要阿嬷上需要补体力，所以救助团昨暗时啊退场，即马载过便当由中央来发。农粮署除了规划大马川王船长引导，讲互国小2个固定所在发便当，卖经过太保农教会阿德木本件站、大华活动中心，用骑奥多麦方式沿路发正8份的便当。昨天其实我们在地点看到是没有这样的状况，如果有这样的话呢，再来数量呢是不是可以协调精准一点？花莲县政府运送便当的车辆11点从光复堂到出发前往指定地点，它回不来，在这么艰难的状况之下，超量的来准备，是不是有必要？会有这个基本，就是因为昨暝便当存收济，嘛无食完讨济。除了做一摆伊必来伤济爱心，佮配送的时太抢，嘛是一个问题。前几天就是便当不够的事情，其实有在网络上面发酵。那到昨天跟今天，其实就有很多的善心人士就会捐便当。管制的时候或是要进出的时候，都会大概至少会卡个，甚至有时候20分钟、30分钟送回来，然后跟我们说没有办法送进去。灾区小便当有民间管的，毛官府缴付。即马农粮署出手支援，希望每一个所在拢公平来发。便当则袂放甲臭气，或者是漏高气，互人无通食。Hello， 我是张新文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